的确，强劲的风势在中部地区明显感受得到，像是台电彰化的一处变电所，因为输电设备故障，连带造成了65万户大停电。台电人员加紧赶工抢修，中午之前呢，已经恢复了13万用户的供电。另外呢，田中派出所公有宿舍整个屋顶被掀翻。外面风雨好大，一定要保佑啊！ 台风夜，彰化大停电，屋子内暗瑟瑟，点起蜡烛照明，刚好碰上关圣帝君的圣诞。工作上摆满水果寿桃，民众克难拜拜，祈求神明保佑。旅馆里头一片黑漆漆，旅客摸黑又闷又热，也只能忍耐。它停太久的话，那个紧急烧门设备也不敷使用。啊，这个地方故障以后，就连带的我们这些送出来的这些都故障。苏迪厄台风经过一夜肆虐后，台电彰化一次变电所输电设备故障，连带着超过10个变电所通通无法输送电力，造成彰化地区一度超过65万户停电，是历年来最严重的一次。有点时间有点长，时间有较久啊。会这样会怎么不方便？大行嘛不方便。所以没停电，这个风太风较大啊。总共有80几万户，目前还有65万户还没有电哈。目前正在逐次检查、逐次送电之中。台电人员全力抢修，统计在中午以前恢复了13万用户。停电导致生活不便，而强风也吹翻了田中派出所公有宿舍屋顶，铁皮屋顶散落一地，从高处拍下，屋顶不见，光秃秃，宿舍里头一览无遗。凌晨的时候风势实在太大了，因为我们那个宿舍公有的宿舍因为也是老旧所以整个屋顶都被掀起来。苏迪勒风雨持续，路上电线掉落，大型招牌看板东倒西歪，铁围篱倒一整片，灾情不断。民视新闻李文华彰化报道。